弟兄姐妹平安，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经文在《生命记》第31章1-29节。这一段呢，记载约书亚继续摩西的位置，也讲到宣读律法，还有预告以色列将来会背叛神的律法。我们知道摩西他是神所重用的仆人，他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在旷野走了40年的时间。那为什么走那么久呢？这么短短的一条路，因为以色列人他们抱怨神，他们不信服神，所以神就不愿意这个世代的以色列人进入到神的应许之地，就是迦南地。他们在旷野里面有40年之久，而摩西在这个40年的最后的时候，他也到了年纪120岁啊，这么长这么大的年纪。那接下来要进到迦南美地啊，要去征服那块地，那他就要把这个工作交给约书亚，这也是神的心意。那也是因为摩西他之前犯罪因为神要他吩咐磐石可以出水，可是摩西却对上帝没有信心，并且用他的杖呢打了这个磐石2下。这个磐石就是预表将来的耶稣基督，所以摩西在以色列的面前就没有尊主为大，所以神就因此因为这样的事件，摩西犯了罪，就没有让摩西进到迦南美地。而这一段要讲的重点是神要吩咐约书亚要继续摩西的这个位置，继续摩西的带领的这个位置，带领以色列人往前走进入迦南美地。而进入迦南美地是一个征服迦南地的一个工作，是需要打仗的。当然以色列人他们会惧怕，所以神就在第6节的地方这一讲到说，你们当刚强壮胆，不要害怕，也不要畏惧他们，他们就是迦南人，因为耶和华你的神和你同去，他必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这句话是神跟以色列人讲的，那特别是也跟摩西跟约书亚讲，第7节的地方特别照摩西跟约书亚这样讲，你当刚强壮胆，因为你们要和这百姓一同进入耶和华向你们列祖起誓应许所赐之地你也要使他们承受那地为业。所以要刚强壮胆这是神的命令。那他们的确就是靠着神，他们进到迦南美地。接下来就讲到宣读律法在朝见上帝的时候7年1次，在这个祝棚节，他们去朝见上帝，他们将来都要来宣读律法，来听神的话语。我们知道以色列人他们男丁1年要3次去朝圣，去耶路撒冷朝圣。那这边特别一个命令，就是7年的1次就是在祝棚节的那一次。而且不只是男丁，必须要男女孩子都要去都要去朝见，并且听神的律法。后面有讲到以色列人将来会背叛这个神也之前就来预告这件事情。我想这一段我们可以注重的就是第6节，要刚强壮胆不要惧怕不要惧怕。那跟我们今天有什么关系呢？那我想他们是进入到迦南美地去占取那块地那块地是神要赐给以色列人的，也是因为迦南地他们罪恶满盈，他们犯罪很厉害，所以神要施行审判，借着他的子民来施行审判，把那些迦南人都赶出去把迦南的那些不讨神所喜悦的能够击杀尽尽，这是神的审判。那今天我们基督徒，我们要为主来传福音这个世界是在黑暗之下是魔鬼撒旦在
控制，所以我们必须要传福音。这个传福音好像就是去占领魔鬼的地盘。那我们基督徒会不会怕呢？我们会怕，传福音不是那么容易的。你要去一个都不信的人的地方的地区，那真的是很危险的，是不容易的。所以我想同样的这一句话也能够来鼓励我们，勉励我们，让我们能够刚强壮胆，不要害怕。而事实上耶稣他要升天之前，他颁发了大使命。这大使命怎么讲呢？他说耶稣说，天上地下一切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你看耶稣有一切的权柄，那有一切权柄的王，他来吩咐我们，他来命令我们去为主做事，那我们有什么好惧怕的呢？所以我们也应当要刚强壮胆，不要害怕，好好的为主来做见证，好好的为主传福音。因为所差派我们的耶稣基督，他有一切的权柄，天上地下的权柄都赐给他了。我们就尽管，我们就去做神要我们做的。我们所传讲的信息也是一个独特的，一个特别的，因为唯有这个信息，唯有耶稣基督的救恩才能够使人得救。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耶稣，没有人可以到父那里去。天上地下没有赐下别的名人可以靠着得救，我们所传的是唯一能够让人得救的福音。我们有什么好怕的？我是万王之王所差派来的，他有一切的权柄，他赋予我这样的权柄来传扬他的好消息，我们实在是不需要惧怕。所以我们要刚强壮胆，不要害怕。